吃饭今天吃韭菜鲫鱼，这个鲫鱼有点大。南瓜，来说。吃南瓜必须得有霉豆腐。姐妹们，我们农家蜂窝的霉豆腐啊，今天给姐妹们发3瓶，平时是2瓶，今天是3瓶。吃完之后盖子一定要盖紧，放冰箱保鲜室。麻辣好吃。夏天拿来下个粥。姐妹们喜不喜欢看吃鲫鱼？这是鲫鱼，不是罗非鱼，尾巴都不一样。
挑一下吃。吃饭喽！虎皮辣椒扣肉，关键是这个酸豆角。下饭。